Move 音乐导赏团由我郑秀文 Sammy 带团，今次我想同大家一起分享我最新大碟的歌曲。完完全全能面对，实实在在说一声我是谁，流千次诚恳的眼泪。天生伴作曲，我哋有陈焕仁，填词有陈少琪，负责 rap 嘅部分。我今次邀请咗 Mastermind。其实呢只歌要讲嘅咧，就系每个人呢个世界上面。自己只是自己的一半，直至到你找到你生命里面的另外一半，当你的另外一半和你自己一半合二为一的时候，就可以 complete 了一个人生，就可以成为一个真正的你，就可以成为一个完成一个真正的你。所以这首歌就是讲 0.5 加 0.5 等于1。一追再追呢只歌是 Dick Lee 写的作品，我很荣幸可以唱到他的曲，因为一直以来都很想有这样的合作机会。我好吗？为何没法说出来？填词的部分有林夕，当初就是一个忧郁症的协会，他找我去唱呢只歌。我觉得有趣的地方就是他找我同埋林夕，因為我同佢都曾經經歷過呢一個病啦，即係我哋會比較明白呢一個病帶嚟嗰種身心嘅一種折磨啦，或者我哋點樣去穿越呢個病，或點樣去跨過呢個病，我哋都好希望通過呢隻歌可以俾到呢一批嘅病人睇到，其實有希望係可以得到醫治。想知道更多我嘅推介，快啲上 move.hk/musicguide 跟團。不要问我想追什么。